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跟人类最像的动物就是黑猩猩了。这种动物与人类的遗传结构相像， DNA 序列有 95% 相似。黑猩猩的智商相当于人类4至5岁儿童智力。国外一间动物园的某只黑猩猩就超可爱。这不，大猩猩正把双手抱在自己胸前，小猩猩看到一只鸟儿十分害怕，便来到妈妈身边求抱抱。可妈妈简直高冷得很啊！鸟儿靠近他们，大猩猩直接挥了挥手臂，就把鸟儿给吓到了。可鸟儿还是没有被吓跑，小鸟一直不停地注视着它们。大猩猩简直跟个人一样，时不时地伸出手驱赶鸟儿，场面十分滑稽。外面围观的游客都被这只大猩猩给震撼到了。不得不说，这只大猩猩真是好有趣啊！后来这段视频被传到了网上，瞬间引起一阵热议。不少网友表示，这只猩猩怕是成精了吧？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吗？欢迎留言讨论。